这是2022年评分最高的恐怖片，这也是我看过的电影配色最治愈的恐怖电影。要不是看到女主扛着铁叉拎着斧头嘎了那么多活物，我都怀疑自己是不是走错了片场。2022年米亚高斯主演了两部恐怖电影，一部是 X， 另一部是 X 的前传破尔。前者评分刚过及格线，而后者成为了去年评分最高的恐怖片。但破尔让人瘆得发慌的恐怖并不是来源于影片阴森压抑的镜头，毕竟这部电影除开那些稍显血腥的短小片段，其配色可以称得上治愈小清新。比如女主经常骑车经过的那片金黄色的玉米田，那栋屹立在蓝天之下碧草之上用来应征舞蹈演员的白色房子，还有女主家小动物成群的美丽农场，男女主聊天谈心的蓝粉巷子，以及那段姿势怪诞但氛围唯美的舞蹈表演，都用明亮且清新的配色去构建了电影的画面，让观影者赏心悦目的同时忘却了这是一部恐怖电影。但女主突如其来的疯批破坏性的在这样美好的布景里涂上一抹猩红，最是让人瘆得发怵。影片里女主第一次扒拉的活物是那只肥嘟软萌的大白鹅，前一秒的女主还在农场里自由的舞蹈，但被那只大白鹅打扰以后，我本以为她只是会把大白鹅赶出去，毕竟影片一开头女主就是一副软弱可欺的乖乖女模样，没想到一秒以后她就扛着她那把重量级的大铁叉反手插了大白鹅去喂了后池塘的大鳄鱼。前一晚上女主还和男主你侬我侬，第二天还没等到落日西山，女主就又扛着她那把铁叉扒了男主。最让人瘆得慌的还是女主应征舞蹈演员失败以后，看着让自己羡慕嫉妒的女二硬是拎着那把大斧头狂奔了一里多地扒了女二。她举着斧头的那个镜头真的有伤害到了我幼小的心灵。而记录女主疯批发狂的还有她在影片里那些不华丽但绝对好看的戏服。博尔的故事设定在1918年，这时期女性的着装已经告别装饰华贵的式样，进入新鲜简单和朴素的创意性阶段，更讲究服饰的实用性，所以这部电影的服装并没有很强烈的年代感，但更侧重用色彩赋予演员的心路变化。首先来看看影片里女主的那三条裙子。第一次出镜时，女主就穿了一条淡粉色的连衣裙，是小高领半镂空的设计，腰间搭配了一根枣红色的腰带，配上女主那一头乖乖女的编发和面对母亲时唯唯诺诺的神情，简直就是一枚无公害的小淑女。女主第二次穿裙子是半夜去影院和男主约会，很简单的棕色裙子，很舒适的纯棉面料搭配着黑色的布料进行镶边，女主还给这条裙子搭配了一顶男士的复古海狸帽，让这一身着装透露出她和男主约会时的舒适感和松弛感，还让她显露一丝标新立异。而影片里女主的第三条裙子是一条色彩非常艳丽饱和度极高的红色连衣裙，裙子的款式与前两条几乎差不多，但胸前的蕾丝装饰提升了这条裙子的精致感和隆重感，与之相匹配的还有娇艳欲滴的红唇和头顶上别着的精致蝴蝶结。这是女主去参加舞蹈演员选拔穿着的裙子，也是她完全进化成疯批的裙子。三条裙子虽然款式设计相似，但因为配色从清新淡雅转变成艳丽张扬，也预示着女主已经从软弱可欺的小白花转变成了人人都惧怕的疯批狂魔。影片里女主还有一套翻领短袖搭配背带裤的着装，这一套着装在电影里出镜率极高，穿着这套衣服的女主我丝毫看不出她有1.71米的高挑身材和29岁的年龄，虽然是一套很显年轻很显稚嫩的装备，但丝毫不影响女主多副面孔的展现，就连笑的表情也能表露出多种不同的情绪。她可以穿着这一身着装笑得如邻家小女孩一般可爱，也可以顶着那一张露着大白牙的笑脸给鳄鱼喂大鳄。最恐怖的是她抿嘴微笑，感觉下一秒她就要嘎了屏幕前的你。当然米亚高斯的演技为这部电影的成功赋予了极大的贡献，那张几乎没有眉毛的脸总是在不恰当的时机露出让人意想不到的表情，而这些生动的表情是整部影片里比起那些血腥的镜头更让人发怵和畏惧。但任何一个疯批的养成并不都是无缘无故的，破尔作为一部色彩治愈但却传递恐怖氛围的影片，也用很多细腻的镜头表现了女主成为疯批的原罪，是一部值得让人认真欣赏和细细品味的电影。